这种情况多久了呀？有大半年了，又没力又耗油。发动。4个压力，气缸压力不足，这个是发动机坏了，要修吗？要修，这是公司的车，不管花多少钱都要把它修好。大概要3天时间，修好了我给你打电话。先把车顶高一点，然后把轮胎拆掉。它这个车和奥迪是一样的，需要把前杠都拆掉。把空调的制冷机放掉。放水里面是为了防止污染环境。第2天，开始拆排气管了。排气管里面都是水，差点把江师傅的屁股都弄湿了。现在把机脚螺丝拆掉，就可以调发动机了。然后把车放下来调发动机，可以调了。帮忙看一下啊，你们。现在先把机油放掉，机油里面全是水。变机油了，快拿个盆来。机油的密度比水的密度低。然后把排气管和机脚这些拆掉。现在拆变速箱，要不撬一下，拿个撬。这个是自动挡的，特别重。这个变速箱挺重的。然后拆进气管，这个进气管有点脏。这个发动机的盖子也很脏。打一盆水清洗一下，要先刷一层机油。然后抹一层清洗粉，然后放水里面泡几个小时。现在拆的这个是发动机正时皮带。现在把缸头拆掉，看一下里面都有什么坏了。小兰，你快点过来！我的车刹车不好，故障灯也亮了，我都不敢开了。那我用这个万车宝给你检查一下。可以啊，你帮我看看什么原因吧。先把它插在车上，标志车一般都是在这个位置，汽车上都会有这个接口。然后用手机绑定自己的车辆，这里面有很多功能，我一般都选择快速体检。检测出2个故障，氧传感器故障，喷油嘴故障。检测出2个故障，一个喷油嘴，还有一个氧传感器。你用电脑帮我清除一下吧。点这里清除故障码，故障码已经清除了。如果你开一段时间，故障灯还亮，就需要维修了。你这个电脑不错，我也想买一个。我也要去干活了。再继续拆发动机，把缸盖抬下来就能看到哪里坏了，这里面都生锈了。把油底壳拆掉，好多油泥啊！这些都是发动机里面磨损的铁渣子，这个是油泥。你们看，这么厚的油泥。我没猜错的话，它应该是经常使用那种99块钱的保养套餐，还包括了机油滤芯的那种。好，这个瓦已经烧掉了，疼。哇，4缸也好严重啊，也都烧烂了。小调，给你一半。发动机已经全部拆开了，明天把它清洗一下再装上，需要换一个4件套，钢套、活塞、活塞环、大小瓦。这个车之所以出现这种情况，就是因为使用了劣质机油，时间久了就会有油泥和积碳把机油滤网堵住。这个散热催化的话要换一下。你们看，又有一个人在看我的坦克车。你好，你是来找我修车的吗？对啊，我以为你住在那个楼上，我上去看一下你不在。我现在已经搬回去和我妈住了。你的车有什么问题啊？我的车要年检了，我怕检不过，想让你先帮我看一下。踩刹车，左边亮的，右边不亮。年检刹车灯这个必须要检的。转向灯，右边。好的，转向灯也是要年检的。开大灯，变远光灯。变近光灯，大灯不能太亮，也不能太暗，不能照太高，也不能照太低。师傅，你下来，我去测一下刹车，把速度开到60码，急踩刹车。如果地上能看到刹车痕迹，年检就没有问题。然后再试一下手刹，踩离合器，关1档，慢慢放离合。如果发动机熄火了，说明手刹没有问题。都检查完了吗？刹车没有问题，还有一个排放是最难检的。你看你这个排气管冒这么大的烟，肯定是检不过的。那这个是什么问题？这个一般是发动机燃烧不好，有可能是混合气过浓，有可能是火花塞，还有可能是排气管堵住了。排气管这么大，怎么可能堵住啊？你要看这个位置，这是一个3元催化，就在这个盖子下面。如果3元催化被堵住了，就会造成动力不足、油耗升高、排放不达标，年检检不过。那你快帮我看一下我的有没有被堵住。先把这个氧传感器拆掉。
然后使用这个内窥镜查看。你自己过来看，这个确确实实是堵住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这个要怎么清洗？这个是长期在市区开造成的，如果经常开高速的话，三元催化是很少被堵住的。现在可以使用这个清洗剂，升级款的车米豆三元催化清洗剂。用这个清洗是不需要拆排气管的，直接把它加在油箱里面，它就会顺着油路经过发动机高温燃烧，最后再通过三元催化分解，把附着在上面的积碳全部从排气管排出去。清洗干净之后，你的发动机声音就会明显感觉不一样。那我是不是要把这一箱油全部跑完才能清洗干净？如果你从来没有清洗过的话，一瓶还不够。一般2万公里使用1瓶，5万公里使用2到3瓶，10万公里使用4瓶以上。1瓶价一样，还有仪表不能亮故障灯，其他的也没有啥了。今天还是修这个坦克，有很多人说我拆的时候啪啪啪就拆下来了，然后就怀疑我能不能装回去。还有人说我装好之后会剩一口袋螺丝，今天我就装给你们看，看看装好之后还剩多少螺丝。里面太乱了，我要把里面收拾一下。这个就是转向柱，收拾的差不多了，现在把地胆拆掉。我要把这整车的线束全部移到那个车上去。所有的线都拆完了，这一大筐，你们看着吓不吓人？我现在要把这个线从这里穿过去。刹车助力泵装上。现在把蒸饭箱装上。好了，来，架子接一下来。这台阶啊，往下一点。好，位置刚刚好。小兰，我的冷空调坏了，你可以帮我修一下吗？现在都冬天了，你还修冷空调干嘛呀？要修的，修好了玻璃才能除雾。那你稍等一下。如果只是为了除雾，可以用这一款车米的玻璃防雾剂。这个是怎么用的？直接把它喷在玻璃上，然后用一张干毛巾擦均匀。我现在只擦了左边，右边等一会儿再擦，等会儿看一看效果。这个是蒸汽机，我往里面加点水。现在起雾了，我们试一下效果。把蒸汽管放到车里面，有效果了，有效果了。左边喷了防雾剂，右边没有喷。右边玻璃上全是雾，对，等到夏天再修。现在继续干活，现在把这个方向柱装上。小兰，没有冷空调就不能除雾吗？热空调也可以除雾，但是没有冷空调除雾效果好。那你刚刚推荐的那个防雾剂到底好不好用啊？好用啊，喷了之后就不用开空调除雾了，这样还可以省点油。那喷一次能管多久呢？10天左右，1个月喷3次就够了。像反光镜、家里面洗澡间的镜子、摩托车的头盔都可以用。那是挺好的。把扶手箱装进去，把显示屏装上，方向盘装上，把主气囊装上。这个仪表台是修复过的，是在这个位置，安全气囊被弹出来过，你们看得出来吗？副驾的座椅还没有修复好，现在我把主驾的座椅先给它装上去。把螺丝扭紧。小兰，现在已经6点了，今天要加班吗？你有事吗？没事的话就加班继续装。也没啥事，就是我妈叫我早点回家吃饭。那今天就先下班吧，天也黑了，又在下雨。明天我们想办法把发动机打着，可以吗？最后给粉丝们看一下还剩多少螺丝。今天就先装到这里了，我要下班了，拜拜。